位于槟城吉隆坡的山脚下，隐藏着槟城人爱的老味道。卖的是古早味鸡肉面包，头家说风雨不改，卖了20年，满满古早味，好吃便宜没得闲。将面包沾跟自调粉酱，再拿去热油翻炸到酥酥脆脆那样，吃起来有着外脆内软的口感。再加入咖喱鸡肉马铃薯，还可以 add on hot dog， 吃起来是面包版的咖喱 Bob。另一个招牌口味反光鸡肉蘑菇，吃起来很开胃。相较于咖喱口味，加了反光口感比较清爽，而且大大一粒才卖2.5元。重口味的可以自加辣椒酱，有点薄片的口感，但多了份脆，多了份香。